睡得肯定挺舒服。眼睛有眼屎，来抠一下，来，来眼睛眼屎抠一下啊。掉了吧，这小爪没地儿放了，无处安放的爪爪。哦，呼噜呼噜呼噜，真好，真省地方。电了，给咱俩都电了一下，是不？天干物燥啊！哎，呦呦呦，真是会，这不得更省地方了吗？哇，你真是能屈能伸的。又过我一下，电的。好了，你睡你的吧，行不行？不打扰你了，啊，我走了。